趁媳妇儿睡午觉，用蚊子音效整整她，看她有啥反应。哎呦，这大冬天的哪来的蚊子呀？媳妇儿有蚊子吗？你没有发现吗？没发现，我一直在坐着，没看见呀。咋这烦人啊，这蚊子！干啥呀，媳妇儿？喷的这防蚊水，我看它还来。赶紧睡吧，媳妇儿，我保护你啊。睡吧。哎呀，咋了呀，媳妇儿？吓着我了。这蚊子太烦人了，一直在这飞，让不让人睡了？你去帮我把这蚊子打死呗，你去把它找出来。行行行，媳妇儿，睡吧睡吧，我去给你抓蚊子去，赶紧睡吧啊。你去吧。1个小时后，用画笔在她脸上画满蚊子包，骗她说是蚊子叮的。多来一点。为了让媳妇儿能够相信，在我脚上也画一些蚊子包，然后把她喊醒。媳妇儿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别睡了。咋了？你被蚊子咬了一脸包，你不知道吗？快去照镜子看看，快点儿。真的？可不是嘛，快去看看。哎呀妈呀，这怎么咬成这样子呀？我真是服了，这蚊子咋光咬我不咬你啊？这话说了，它也咬我了，你看媳妇儿，咬了我一脚包。那也比我脸上强呀。我估计啊，这个蚊子啊，觉得我脚上味儿跟你脸上味儿是一个味儿，所以它光咬我脚。你给我滚！这咋整啊？这可咋办呀？这以后我也不能再带你出门了呀，出门万一吓到人咋办？你啥意思？你嫌弃我了？那你都听出来了，你还问我干啥？行，不带我是吧？你咋出门？我想带你啊，我带着出去吗？我带个鬼出去？别后悔啊！哼，哎呀，这不对呀！咋了？这怎么还掉色呀？掉色吗？这蚊子叮的会掉色吗？你告诉我！媳妇儿，我衣服还没洗，我去洗衣服去了。给我站住！肯定是你以后搞的。